看看我女儿，太调皮了，昨天晚上摔了一跤，带进医院缝了3针。你不知道以后长大了会不会留疤痕啊？回来几天了哈，这几天都在忙着给小孩复习功课。昨前天他们才把试考完，把他们带回老家来了。然后昨天我在城里面订了2台空调，今天等师傅来把它安装好。因为当时我在装修我这个房子的时候，我没安那个中央空调，我都后悔了。这次的话只能把外机放在这外面了，也不知道能不能挂得住。所以装修真的是一门很大的学问啊！你前期没把这些弄好，你后期再加装这些的话就比较麻烦。因为当时也有师傅给我建议的，说我这个缝间比较多，我这个是5个缝间啊。当时他们是说按一个中央空调来一个1通6就完全够用了。因为当时嘛想着应该也不会那么冷和那么热，那谁知道这次弄好回到家几天，那个风扇怼着脸吹都还是一样的热。像这次回来这个冬天，那小孩拿着笔在做作业的手是发抖。所以想想这个让孩子夏天没那么热啊，冬天没那么冷，所以这次就破费一点啊，一次性我就订了2台，到时候客厅炖1台3匹的，然后主卧炖1台。虽然我经常在外面不在家，但是孩子他们经常在家嘛，这个也要让他们有一个舒适温暖的一个家。对了，豪哥，刚刚我一个姐妹打电话说想找我们寄点钱，过年了想跟大家买点新家电，但是不是还没到年发钱的时候吗？就有点紧张。寄点钱啊！你看这次回来都好几天没跑车了。他们如果急用，其实可以看看抖音钱包里的凤凰界呀，打开抖音我的钱包凤凰界，点击金额额度，跟着要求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资金周转过来能还上就行呀。对，这样更好。给我装空调的师傅来了啊，满满一车。我这次买的这个空调是邓氏的啊，你看还一个外地一个邓氏，还有另外一台他们另外一个车拉着过来。现在我叫我弟弟阿姐，我们把它一起把它搬到楼上去。客厅的这一台放在这个角落，所以这儿要给它打一个洞，穿那个管啊。我现在好担心他打这个孔把我瓷砖给我打破了，还好没有问题。装这个空调还得是他们这个专业的工具啊，那个瓷砖也不会打坏。这个颜色是我选的，我感觉跟这个屋里面的颜色比较搭，所以这个客厅就用这个颜色的这个空调，邓氏的。然后这个主卧的，我选了一个白色的啊，都是一模一样的机器，只是颜色不一样。这个就放在那个角落，这边还是像那边一样，先打孔。你看这玻璃怎么炸掉了？有智慧车啊！难道是打那个孔还会影响到这儿吗？这个声音呢，那咔的一直在开裂。等他们把空调做好，到时候我找今天给我做窗户的这个师傅，把它换一换。现在要把这块玻璃取掉，他人在外面去操作。这是一种高空作业啊，比较危险。师傅慢点啊！放在外面影视有一点影响美观，但是没办法啊，因为这个前期的时候我没考虑到，后期才安的话就只能这样将就事情了。现在主卧的也已经安好了，马上去看一下客厅那边的。爸爸，这个没过。快过来！等一下，这个刚开的，等一下就暖和了啊！你看你穿的这是啥？这回几个小孩，这个冬天就怕冷了。现在我2台空调都已经安好了，去过里面了啊。这次也算是完成了一件大事啊，让整个家里面变得更加温暖了。然后我明天的话，我就打算把我那个老车开去检了，都已经拖检2天了。这2天确实是太忙了，不然的话，前2天我就要开去把它检了的。虽然我那个车现在没开了，但是大家也知道那个车跟我这么多年了啊，确实是属实是不忍心把它处理，所以我就想能留就一直把它留着啊。明天去把它检了之后，我就要上昆明去，爬2趟再回来过年，因为我的车现在还在昆明嘛，大家也知道。行吧，那我们弄饭吃了啊。今天一天忙到晚啊，
早饭都没时间吃，本来叫那些中空点的食物吃了，晚饭再去的，但是他们比较忙，这个所以要赶着回去，所以我们就没管他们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啊，拜拜。